卡不是吗？没有啊。对啊，那就 OK 啦。不是啊，就是那个下班那个。这一节啊。你没换过卡，所以有一次那个，你拢几点下班？我拢7点啊。Earthquake。叫我扫就好了，地板没扫，谁说现在地板没扫要扣钱？地板没扫要扣钱，主任。没有公布。是什么时候规定的？8点，16。那